涨了2000个美女粉丝，那长得个个都老漂亮了。今天咱们就用2斤跟你一样好看的亮片来滚一桶透钛，会不会好玩呢？首先咱们把亮片搞里头，一闪一闪的，接着把软玻璃混进去，倒出来。这个混完应该会好玩吧？亮片混泥的声控真的绝了。哦，哈哈哈哈，其实超级扎手。到最后好不好玩不知道，但是这个声控真的是爽了。哎，又有一个美女关注我了耶！让我看看谁这么有眼光呀！混完了，宝贝们，这一坨泥超级亮，太大坨了，咱们拉不动。拿一小坨给宝子们听听声控。这个泥吧，就是炸耳也挺好玩的，就是好了，拜拜了，我的宝，祝你天天开心哟。